河北广新机械科技有限公司，简称广新，成立于1987年，最初名为金路速机，2006年更名为河北广新，现已成为国内规模最大、技术最精湛的延绵板生产线 PI、RPU 延绵板生产线、延绵卷排设备、延绵管设备以及 EPS 夹心板设备制造商之一。广新在国内市场赢得了良好的口碑，服务于8500多家工厂，并出口到60多个国家。公司已通过 CE 认证、ISO 9001-2008质量管理体系认证，拥有50多项专利。目前，广新公司拥有2个机械工厂，分别位于新集市浦东工业区和南海工业区。每个工厂都配备独立的加工车间和装配车间，从源头上控制设备的质量。